青春是露水，名薄如纸世人才说美。青春上了妆，黄昏卸了妆，有谁值得我人老珠黄。水中花四小姐，四小姐，你干嘛总是盯着我？四小姐身段很美，只是还没耳福听到四小姐的声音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东街那家林德莲昆曲社。你给我闭嘴！你要是敢说出去，我就把你赶出我们家。四小姐，你真忘了我是谁了？你不就是大嫂的小裁缝吗？12年前，在后山那片桃花林，是谁放纸船给你玩？谁吹柳笛给你听？你是小春子，小春子。对呀，真没想到，小时候还和夏山一块玩的四小姐，长大了连正眼都不瞧我一下。你又没说，我怎么知道是你呢？我是怕人家说我为了攀岩赴会才进你们顾家大门的。我一定要靠真本事进来，我跟我父亲苦学缝纫，这才被你大嫂看中，招进来当了裁缝。见到你真是太好了，以后有人陪我玩了。你可别这么说，我现在是下人，而且咱们都长大了，不敢跟你走太近。没关系的，我们可以出去玩。小春子，你之前见到的那些事情千万别说啊，要是让我娘知道了，她会打死我的。我知道小春子是小姐的人。太好了，那我有事先走了，以后你要是有什么困难尽管找我，我让他们给你解决。哎，走了。曲社的那个事情你千万别说出去啊。放心吧。哎，刘哥，三少爷来了。娘，娘，女和，快坐下，站久了对肚子里的孩子不好。莫心呢？娘，我在灯笼房理账呢，来晚了。坐吧。大嫂，我有事跟你们说。今后灯笼房的账，由玉和和莫心一起理。为什么娘，我的账理得好好的，为什么让他理？玉和，你不用说话，娘的心意已经定了。娘，我不同意。玉和现在怀有身孕，正是需要休息的时候，灯笼坊的账让大嫂一个人去理就可以了，干嘛还让玉和来管？灯笼坊是孤家的产业，是你们兄弟三个人共同的产业。现在少群少全都已经不在了，总算祖宗保佑，少群有了海儿，玉和也有了孩子。少棠是我们郭家唯一能够当家的男人，外面的事自然应该由少棠来做。
里面的事儿就应该由长房和三房各出一人，省得将来你们说我偏心。娘，就这样了。少棠，玉和那儿啊，你少去给他添乱，他自然就应付得了。莫心，以后你要多指点玉和。玉和啊，跟你大嫂齐心合力，顾家的灯笼房就交给你们了。是，娘。苍苍连苍，哎呀爹娘啊，孩儿心里定了你，再不知火念火月火日火时再。四小姐，缝好衣服拿来了。这孩子又跑哪玩去了？真是。看看，这书也不看了。哎呦，这整天的疯疯癫癫的，一点规矩也没有。哎，真没办法。四小姐，四小姐。少奶奶安好。啊，方嫂，找我有事儿啊？不是，我是来找四小姐的。这满园子也看不到她的影子，我估摸着是不是到您这儿来玩了，所以过来看看。没有啊，我也一天没见着她了。腊梅，你见了四小姐了吗？没有。要不，我再到别地儿找找她去。这孩子，别又是偷着跑出去了。大少奶奶，打扰您了啊！来，方嫂，我送您。哎，好。春儿，哎，接着来吧。我刚才舒服的都快睡着了。怎么停了？哦，我刚想起来，老太太那边说让我送去几件衣服的样子，我还没去呢。要不然我现在过去一趟，改天再来陪你。哎呀，去吧去吧去吧，娘找你我哪敢拦着呀。不过明晚你一定要过来啊，我等着你。哎，那我去了。嗯。苍大大苍，才。好，哎，手往上一点儿，对，抱着，嗯，好，接着走。守贞。啊，小春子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呢？你赶紧回家吧，方嫂已经发现你不在家了，你再不回去，你娘就该知道了。啊，小春子，快走！怎么办呢？要是让我娘知道了，这下一定打死我了。不行，我不能回去。哎，毕竟是你娘，顶多骂你两句。你要是不回去，这祸不闯的更大了。肯定惹急了呢。他说没有他的允许，我是不可以出门的。今天我知道他要出门，我才偷跑出来的。都怪我不好，当时应该拦着你了，害得你闯祸。哎，我去灯笼房找夏管家，让他帮我圆个谎。
三少奶奶。哎，全叔，有事吗？这是上个月的收支账目，请您过目。你还是交给大嫂看吧。老太太说，这以后的账目就由您和大少奶奶共同来管理。如果大少奶奶不在的话，就由您一个人说了算，由您一个人管。那给我吧。全叔，这批账就是天目山的这批，为什么款付出去了，可是货还没有到啊？这得问夏管家，这批货是他从天目山的竹商手里购买的。夏管家，哎呀，三少奶奶问问，这批货怎么付了款没到货呀？啊，因为天目山这批竹子品质好，货又全，所以我特地托人带了一批回来。可是天目山这几天发大水，把货都困住了，所以可能晚几天到。这样啊？可是灯笼房这两天急着要这批竹子到货，如果再晚了，可能我们就都要停工了。行，我会抓紧时间催货的。全叔啊，麻烦你帮我拿一下货单。哎，好。赶快去供应商那儿催一下，这两天有几个大单子，可千万不能断货。行，我现在就去。夏管家。夏大哥，我有事要找你。什么事啊？实在是太不像话了，一点都没有大家闺秀的样子，成天心都玩野了，又背着我跑出去。早知道这样，当初就不该让他上什么洋学堂，女孩子家不识字，反倒不会有这么多麻烦。老太太，您消消气儿。这四小姐她年轻不懂事儿，您教训她两句就行了。为这事儿啊，您生气伤坏了身子骨。说两句，我说两句她肯听吗？上回大闹戏园子，把刘公子打伤的那件事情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一个女孩子家跑到那种地方去，像什么话呀？万一让别人看见了，我们孤家颜面何在？这万一碰到坏人，他怎么办呢？夏管家，老太太，娘，你还好意思叫我娘？到哪儿去了？说。我今天去灯笼坊了。灯笼坊？嗯。你没事跑那去干嘛？老太太，四小姐今天的确是到灯笼坊来找我的。是啊，娘，我今天把我的英文书拿出来读，发现有好多我都不会了。这个家里只有夏管家他会英文，所以我找他去教我了。胡闹！夏管家照看灯笼坊的生意已经够他忙的了，哪还有时间教你什么英文呢？再说了，学那些个劳什子有什么用？我让你学的东西你一律抛到脑后，上了几天洋学堂就不知天高地厚了。女子无才便是德，早知道这样真不该让你去。我以后不找他就是了吗？老太太，都是我不好，我应该早一点劝四小姐回家的，省得你操心。这事不关你的事，是守贞太胡闹。你呀，给我回房里去闭门思过，我不让你出来，不许出来。知道了，娘。等一下。是，老太太。我们守贞年轻不懂事，你不要顺着他的性子，这样只会更骄纵他。该有的规矩还是要有。他如果再任性，你就找我，我来说的。我明白了。
赶紧回灯笼坊吧，别耽误了生意上的事。是，应该告退。老太太，是我随口瞎说，我觉得四小姐对夏管家，这样也好。哎呦，这怎么行呢？夏管家是下人，我们四小姐没关系。守贞毕竟是个女人，女人总归要嫁人的，嫁出去生死有命。如果招赘入门，我看夏管家倒是能帮少棠的忙了。这事儿得从长计议。少棠，夏管家，你们俩别忙活了，我给你做了好多好吃的，赶快过来吃饭。我不是说过了吗？这些事情让下人去做就可以了，你干嘛亲自动手啊？累坏了怎么办？这点事儿算什么累啊？我给我丈夫做饭吃，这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儿吗？赶快过来吃饭吧。你呀，每天变着花样给我做好吃的，我迟早会变成个大胖子。那怕什么？大男人怕什么胖啊？又没有人嫌弃你，赶快趁热过来吃。我看看做了什么好吃的，都是我爱吃的。嗯，哎，夏管家，一起吃吧。啊，不用了，三少爷，我跟夏人一块吃吧。哎呀，真是饿死了。哎，你吃了吗？好吃。哎，子凡，子凡，我来帮你们。夏大哥，你别回声，你听我讲。既然我已经决定留在顾家，决定了要把孩子生下来，那我跟你之间就……我只是想像朋友一样关心你。等我确定你幸福之后，我就会离开顾家。这块玉佩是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你给我的，现在我不能把它留在身边了。夏管家，这次货咱们送挺顺利啊，这么急着赶路受不了啊，咱歇一天吧。啊，没事，玄叔别歇了，家里还有事呢。行啊，我看你的心事啊太重了，脸上也没个笑脸，想开点吧。玄叔停一下。嗯，过去看看。走啊，小兄弟，怎么了？上不来了。全叔啊，我们帮他推一下吧。啊，谢谢谢谢。哎，来，全叔，一二三。哇，哇，全叔，哎呀，脚都掉了。收着吧，没事吧？怎么样，行了吧？啊，谢谢谢谢。好，全叔我们走了。走。谢谢。夏管家，最近呢还真是喜事多多，三少奶奶有喜了不说，哎，就连灯笼坊的生意都那么红火，大伙都说呀，这是三少奶奶肚子里的孩子带旺了灯笼坊啊。哎，你说呢？
哎，夏管家，刚才在镇上你偷偷的去买什么了？江叔啊，时候不早了，等你休息吧。看来你是累了，我也困了。哎呦，哎呦。谁？有小偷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你别敢！家里有疯子，少带出来。阿童，阿童，出去吧，看好点儿。阿桃，阿桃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居然去抢劫！我是被人冤枉的。那怎么人家就好端端的只冤枉你，不冤枉别人啊？我倒霉呗。不说实话，我走。哎，阿桃，我说还不行吗？这都怪他们俩，他们俩说找我干活要给我钱，活我是干了，他们不给我钱，我没办法。真的？真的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到大，你还不相信我吗？那不是你了。啊，桃，我想你了。哎呀。在城里这样拉拉扯扯会被人说闲话的。你是我魏公明的媳妇儿，我把我媳妇儿怎么了？哎呀，好话不是这么说的。总之呢，你要规矩一点，要不然我就不理你了。好，我理你三尺行了吧？那倒不用。说吧，这次又因为什么事情要用钱啊？这次不是用钱，我爹还是不同意咱俩的事儿。他说隔壁的老财主家有个老姑娘，要招我入赘，他想让我去。那你的意思呢？我的意思当然是要你了。所以我想了一个好办法，你看，你在城里上活。挣了那么多钱，我要是也来城里，那我们不就有钱了吗？你是说你想进灯笼坊？你的意思呢？
哎呀，阿桃，我们俩成不成就看这一回了。你帮了我，就是帮了你自己。难道你不想我们早点成亲啊？阿桃，三少爷的饭送过去了吗？送了。他喜欢吃吗？嗯。你怎么了？不舒服了？三少奶奶，你帮帮我吧。你怎么了？赶快起来说话。嗯。你要是不答应我，我就不起来。行，只要我能帮得上忙的，我一定帮你，行了吧？来，来，大家先停一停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位新来的工人。来，他叫阿牛。夏管家，他不就是你这小子？你还敢过来啊？阿牛，你们的事情阿桃都跟我说了，我想这也许只是个误会吧。三少奶奶，您是不知道吗？这根本就不是误会。全叔，阿桃已经告诉我了，说这个阿牛啊，从小有癫狂症，这一发起病来，他自己做了什么事情，他自己都不清楚。我看着吧，也怪可怜的。要不然这样，我们就先把他留下来，等他真的犯了什么事儿，我们再开除他也不晚。这，哎，夏管家，三少奶奶，阿牛曾经抢劫过我们，我看他不太可靠。可我听说，好像有人欠了他的钱，不得已才铤而走险的。三少爷，看人要用心去看，而不是用眼睛的。夏管家，你看阿桃也跟了我这么久了，那天他跪下来求我，我也不好意思就这么回了他。要不然你看这样吧，就给我一个面子，让阿牛先留下来。好吧，既然三少爷跟三少奶奶都已经决定了，我们还能说什么呢？全叔，什么事儿？老太太，大少奶奶跟三少奶奶在厅里等着，说有事要跟您商量。账本都理齐了吧？啊，理齐了。玉和没出什么错吧？没有，三少奶奶这些日子，挺用功的，只是……怎么了？大少奶奶说，她记的账本，三少奶奶再检查一遍，分明是不信任他，怀疑他，这正闹着气儿呢。我忍他已经够久了，他真以为孤家没了他不行啊？现在我就让他瞧瞧，孤家除了他宁墨心，还有文玉和，他能做的，别人也能。老太太的意思我明白，可是大少奶奶毕竟是孙少爷的亲生母亲呢。孙少爷又是孤家的一根独苗，这自古以来就是母凭子贵嘛。您还是要给他一些面子嘛。还是你想得周到。三少奶奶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眼皮有点沉，有点犯困。那待会儿我扶您回房休息吧。嗯。以前这账啊都是我一个人在理，也没见出什么错啊。
可现在两个人一起理算什么？是怀疑我还是嫌我办事不利呀？大嫂，你别这么说。娘的意思其实是……娘娘娘，你除了能把娘抬出来还能说什么？文玉和，想做当家的你就痛痛快快的说出来，我给你腾地儿，犯不着成天在娘背后嘀嘀咕咕的给我下药，我呀承受不起。大嫂，话不能这么说，明人不做暗事，我没有做过什么亏心的事情。哟，那倒还是我无中生有了，你才理了几天的账啊，真把自己当当家人了，连说话的底气都足是了。大清早的嚷什么呀？玉和看账是我的意思，有什么话冲着我来。娘，度量放大一点儿，小事儿不就变没事了吗？娘，媳妇不是这个意思，媳妇的意思是一本账一个人理就可以了，反正我闲着也是闲着，玉和有时间应该多照顾少棠。你不也应该多照顾海儿吗？不过你说的也对，两个人看账是不太方便，而且容易造成你们妯娌之间的矛盾。这样吧，以后这账啊由玉和一个人看，孩儿渐渐大了，养育下一代的责任比登龙坊重要的多，你说呢？娘说的当然有道理，可是不管怎么说，我生了孤家唯一的孩子，我跟孤家是荣辱与共的，别人嘛就不好说了，万一哪天有心血来潮想要夜奔，这个后果娘想过吗？你莫心，为孤家积点德吧。娘，我也是为了孤家好。娘，大嫂，你们别为这点小事吵了。我看这个账本就大嫂一个人看吧。娘，反正我也怀了孩子，身体不便，还望娘体谅。要养胎是比较重要，瞧瞧人家多大度，回头想想你自己，好好反省反省吧。玉和啊，咱们走。不就是生儿子吗？是个女人都会生的。这算什么？这算什么？连个丫头都敢跟我顶，我还有什么地位？我还有什么地位？你走开！大少奶奶已经不吃香了，老太太只疼三少奶奶，只要咱们把三少奶奶伺候好，就不会有事儿了。是，三少奶奶脾气可要好多了，可不像大少奶奶那么凶。要是三少奶奶当了我们的主子，我们的日子可好过多了。瞎说话。哟，说什么呢？这么高兴，让我也听听。没说什么，我们随便聊聊啊。大少奶奶，你的燕窝炖好了，一会儿我给你送过去。哈，燕窝不重要，安胎药才重要。你们几个可得小心伺候好了，万一出什么事儿啊，你们个个都得担责任。是。哎呀，我这心里还是放心不下呀。腊梅啊，有空啊你就多过来走动走动。你伺候过我生产，这方面啊经验比他们足。再说这伺候三少奶奶的事儿，你也是义不容辞的呀。
是。好，我们走了。大少奶奶，我想不通。什么事儿？刚才你怎么不骂他们一顿，还让我去查看他们煎药？骂他们干什么呀？他们有什么见识？都是一帮见风使舵的下人，只为自己的利益着想。要想被人尊重、被人重视，首先得做好自己。腊梅，从今儿个起，你给我天天盯着那锅安胎药，我要把文玉和伺候得好好的。我还是不懂，大少奶奶，难道你对三少奶奶？藏红花听说过吗？啊，那不是下胎的东西吗？我不能给孩儿留下这个祸患，明白吗？记住，这事儿啊，做得别太刻意。每次进厨房的时候，找个人替你看着。你的指甲得留长点儿，然后把药放在指甲里，轻轻这么一弹，就神不知，鬼不觉了。奴婢明白了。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娘，我背得好吗？好，好，我的孩儿背得真好，孩儿真聪明，长大以后啊，一定是个有出息的人，能给娘长脸。大少奶奶，袁师傅的衣服做好了，请您过目。啊，好。你告诉袁师傅，我很满意，谢谢他。哎，好，去吧。好。这是什么呀？没什么，小孩子别多问。哎，腊梅，来，给我试试这件新衣服。是，大少奶奶。真不错。炖东西吃呀，是老太太吩咐的，没办法。老太太说了，大人不吃，肚子里的孩子也是要吃的。哈，三少奶奶怀了孩子，连带丫鬟的口气都硬了，这叫什么？对了对了，这叫一人得道，鸡犬升天。你说谁是鸡，谁是犬？到底是谁狗仗人势？大伙儿的眼睛是雪亮的。你。腊梅姐的口才我是自叹不如的，你不在大少奶奶身边待着，老在厨房里晃什么呀？难不成你也怀上了？呸！狗嘴吐不出象牙。我呀是来看看炉子空出来了没有，要是空出来了，我好给我们大少奶奶炖点参汤。奶奶呀最近身子不好。让一下。上的还早着呢，你一个时辰以后再来吧。神气什么呀？赶明儿个，你要是让三少爷帮你怀上一个，那我就真该向你低头了。那，想你了。哎呀，昨天晚上一晚上你闹得还不够？你要够了，在这儿拉拉扯扯，要是被人发现，是会丢饭碗的。丢了饭碗，
有你我也够了。哦，不灵。哎呀，阿桃，阿桃，我们得赶紧要个孩子，要不然我爹不会同意我们的事儿的。嗯，那要孩子又不是我想要就能要上的，是要靠老天、靠老祖宗保佑的。哎呀，阿桃。哎，阿桃，这是什么呀？三少奶奶的燕窝羹。对了对了，要喝这个才能生孩子。哎呀，不行，前几天我一直在偷喝这个，我估计三少奶奶八成是发现了，可是她没说。人家没说是因为人家大度，我可不能一而再再而三的犯错。哎呀，傻阿桃，这你就笨了吧，这种东西一会儿加点银耳，加点木瓜，再炖一炖就没事了。好了好，阿桃，快点快点喝了吧，快。嗯，行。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是不想真心跟我在一起了。好好好，不喝就算了。我的好阿桃，哎，你怎么了？啊！哎，阿桃，你怎么了？肚子疼。肚子疼。